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汉抹糖。AD 奶糖。桃子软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螃蟹果冻。放上这个跳跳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猫爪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串串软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佩奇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车钥匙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软糖。爆浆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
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